帕萨特车主看过来，给大家讲7个小问题。这些小问题我不说，你可能认为车子是有毛病的，实际上这是正常的。第一个问题啊，就是我们仪表的油量表旁边这里有2个小洞，每个帕萨特都会有这是正常的。前风挡左右两边都会有这样一个被切割的痕迹这是正常的。每一台帕萨特前风挡左右下角都会有这样一个小空隙。第二个问题就是我们的后视镜折叠的时候我们左右两边的间隙是不一样的。第3个问题就比如我这样熄火停车以后我们的电子手刹锁住我们的后轮，这个时候你摇车后轮会咔咔咔咔响，这是正常的。第4个问题就是我们解锁以后我们后门的门窝灯一定是先亮的，我们前门的门窝灯会有一定的延迟，然后才会亮现在才会亮。第5个问题同样是我们的右后轮，在我们熄火以后有时候你会听到右后轮这个里面会哒哒哒哒响，像一个定时炸弹，实际上这是在往我们油箱里面加压，测试我们的油箱有没有泄漏。这也是国6排放车型必备的一个装置正常现象。第6个问题由于材料的问题我们车上有些东西是必须要生锈的包括我们的涡轮这一节部分每一个涡轮这个地方都必须要生锈。还有我们的刹车碟由于它是铸铁材质，如果说你停放在阴冷潮湿的环境下这个刹车碟在一段时间以后肯定会有锈点，这也是正常的。包括我们的排气管结合的地方和底部都会产生一定的锈迹，但是这种锈迹不影响使用。第7个问题就是我们帕萨特的鲨鱼鳍都是不紧的底下有个胶垫不会漏水，底下其实就是一个螺丝一个卡扣固定的，咱们不要随意去搬动它就好了。还有哪些小问题欢迎在评论区补充，我是明司机，欢迎关注，也欢迎加入我的粉丝群一起聊聊帕萨特。